大家好，我是苏子，然后一首原创麦巾帼不让须眉送给大家。第一次写作品，然后写的不好的地方希望大家多多担待一下。如果有喜欢的宝贝可以帮忙点赞转发评论，谢谢。女子无才便是狼人虎爪，称王是美德，良辰半月未必满口笑脸，将军夸木兰，回眸一笑百媚生，和对弈挂帅谁敢争，马会拨剑斩断巨鳄，金铜传说隔日去，庐山献媚战当飞，商朝凤凰展雄威，舍身为国血军干我驴魔起义把名正，看官荡府杀豪绅，正名为民把元身，乔国夫人美名扬我娘子，观念是明堂，满身坐镇黄金甲，旗对金军齐有甲，山东有女明堂赞美，是龙跟明堂再战，满身是伤绝不辞，忍将鲜血代胭脂。